简单的事，但是你一定要把握要点，把该做的做好。所以你用什么讯息呢？用声音做讯息，而声音的讯息，你要怎么选择呢？就讲到教材问题了。所以刚才说教育的时机要把握，可以教的时候就要教，好教的时候要赶快教，必须教的时候你不可以放弃。那胎儿就是可以教，必须教，而且很好教，这个时机把握最好。他怎么好教呢？胎儿不会跑来跑去，你看不好教。而且胎儿的发展是100%啊，都好教。还有如果用宗教的话来讲，胎儿他是整个生命啊，他是刚从天地而来，他对天地是没有隔绝的，他是神明啊。然后用佛教来讲，这个胎儿所接受到的讯息，其实都影响到他整个生命，叫做阿赖耶啊，进入到阿赖耶系统。如果用心理学家讲，弗洛伊德说，一个人啊，他的意识分成意识、下意识、潜意识。越早的时候，这个潜意识就潜在的意识啊是打开的。所以在越早期所接受到的教育，是影响到整个生命，成为生命的背景。所谓背景，就是我们等到长大之后，不知道我们生命居然有这一块，居然有这样子的这个内涵。有些时候，这个一个人啊，这个非理性起来，他不知道他为什么这样想，他为什么这么做，就是他的生命底子已经造成如此。所以英国的犯罪学家研究，一个人长大之后犯罪，其实他的犯罪的种子、犯罪的原始的动因啊，在3岁的时候就已经种下去了。啊，这很符合中国人的思想。所以一个人的生命背景是比你自己所知道的还要深远广大。所以有些人呢，到现在，西方发展的一种叫做催眠治疗法，啊，有些人这个莫名其妙的不知道为什么会这么忧郁，为什么会这么恐惧，乃至为什么会生这种病，这个检查不出来，也没有药可医，后来找到心理医生，心理医生说可能你心理受伤了。我怎么有呢？我都很正常啊。不是，你在你还小的时候，你已经记不得了，啊，要做一种治疗叫催眠，把你催眠，然后告诉你，你要进入到你的3岁之前，进入到你刚出生的时候，甚至进入到你胎儿时候，啊，于是这个人啊，就真的一直进，果然发现，他有某一个时刻受到某一种的这个惊吓，于是他长大之后。虽然忘了这个事，但这件事情啊一直在干扰他，所以心理学家就说，你把那件事情啊好好的想一想，然后把它这个谅解，然后恢复你的光明，于是再把你叫醒，嘿，你的病就好了。啊，各位，一方面呢，我们是希望你不要有这种病况，第二方面呢。有这种病，也劝你要谨慎。啊，你去看这种医生很危险的，他能帮你催眠，假如他的功力不够，不能帮你换血，啊，那你一辈子就神经病了。哎，有人这样子的哦，换不醒的。你为什么要到这个时候？这个不能怪你的，因为那时候你不能自己主张，所以一个家长、一个老师对一个孩子，责任是很重大的。你做得好，他一辈子光辉灿烂；你做得不好，一辈子就像在地狱之中，而自己不知道。
这个我们的胎儿要发展脑神经系统，将来他想要成为一个聪明的人，每一个孩子都是这样想的，老天爷给他这个机会，只有父母亲却白白的把他障碍掉了，而这个障碍呢，是一辈子都没有办法恢复的，因为他不能够再回去胎儿了。所以，我们给他的讯息就很重要。那这个讯息有各种讯息，现在我们只要给他声音，声音讯息怎么选择呢？教材怎么选择？我们就很简单，就可以决定，宁可用好的声音，不要用不好的声音。那什么叫好，什么叫不好？很多人大家都稍微知道。你如果不知道，我就建议，什么叫好声音？就是这个天地宇宙的声音是好声音，风声鸟语令人舒服，都好声音。但是这自然就有了，你就不必做了嘛。当然，有些人是为了生一个这个很可爱的孩子，他就不住在我们这个高雄市因为太嘈杂了。但是要叫你搬到一个这个风光明媚的地方，有鸟语花香的地方，你做不到。你做不到是什么意思呢？做不到是你的命孩子的命那我孩子命这么苦，生长在高雄市，你不要这样认为。其实人的机会是很多的，你只要做你能做的，就可以把它挽回过来。所以不管你是在市场卖菜，整天到晚吵杂，你家里开工厂，整天都噪音，你也都不要怕，因为只要你把你好的声音做好，都可以抵消，都可以超越。那么什么叫好的声音呢？我建议2种，你看看是不是？如果不是，你自己去选好了。除了天地宇宙之声之外，我们人间的声音，就是最天才的声音，最有智慧的声音，最优雅的声音。那么天才的声音是什么声音呢？是所谓的音乐家的音乐。那么音乐家都是流传千古的经典之作，叫做古典音乐。所以千万不要误会，古典音乐就是古老的意思，不是，是因为它在历史中浪淘尽千古风流人物所留下来的那个人间最美好的东西。而这个人间最美好的东西，其实应该不是人做的，是天做的。那么这个人呢，这个代替老天做出来的音乐，这个人叫天才。所以此曲只应天上有，人间难得几回有。希望人说，上帝在某一个人心中发出声音，那一个人把上帝的声音赶快记录下来。所以音乐家，真正的大音乐家在创作的时候，不是为自己创作的，是为天地、为上帝创作的。这种声音当然是适合每一个人，因为每一个人都从天地而来嘛。只是你没有那么大的天才，但是你的心还是跟天地宇宙连在一起的。于是天地宇宙的声音一定能够感动你，既然能够感动你，一定能够感动所有人。于是这一首歌，这个乐曲就流传不息。这一种音乐是自然流传的，不是谁帮他流传的，这变成是流传千古的经典。所以为什么要叫我们听古典音乐？因为这是很难得的。世界上那么多人，经过那么长久的时代，只有那几个人留下那几首乐曲，你为什么不去听一听？你不是自己自讨没趣吗？那为什么你不让你的孩子听？因为你的孩子刚才说了，他从天地而来，他是天才啊。你为什么不用天才的东西给他？你要注意哦，你的孩子是天才哦，你不要用蠢材的东西给他哦。什么叫蠢材？你当然知道嘛。这个蠢材的声音就是流行歌人叫蠢材，卡通音乐人叫蠢材。因为他虽然比我们好，对，但是他比天才那差多了，对不对？
所以流行歌都是哪些歌会变流行歌呢？哪些乐曲会变流行乐曲呢？就是一时的、激荡的情绪，不是永恒的，不是天地的。你要知道，是个人的。刚才说音乐家不是为个人作曲哦，他为天地作曲。这些流行歌是为一个时代，为某些人，他情绪不良的时候，你为什么让孩子听这些？但那些也有道理啊，因为人总是有那样的时代嘛，人有那么样的心情嘛，也有道理啊。但是那种道理不是永恒的。那么永恒的道理一把握了，就可以把握一时的道理。你只有对一时的道理你很熟悉，那个永恒的道理就被你忘记了。所以教育有它的功能，你要教那些高度的，于是低度的就不需要教，自然会。你如果只教低度的呢，那高度的可能将来一辈子都进不了那个世界，你就障碍孩子一辈子了。所以要让他听古典音乐。为什么？因为这些天才，第一个讯息多，越大的天才，乐曲变化越大，那个音符越多越丰富，这个是刺激脑神经越大量的成长，聪明。第二点呢，那个越大的天才所做的音乐一定是最和谐的，虽然它起伏很大，但是它还是和谐的。所以，它既丰富又优雅，丰富刺激脑神经发展，聪明；优雅呢，调和他的性情，优美。我们刚才不是讲品学兼优吗？你品要好，你必须有优雅的性情嘛，容易你这个性情平正啊，你的这个品德比较不会出差错。那你的学呢？你的脑神经发展非常的精良，然后他很聪明，他的学问当然好嘛。所以品学兼优，你一定也要有底子嘛，你要有你的心灵底子啊，你不要光一直想要追求品学兼优啊。那你的心灵底子，在可以培养的时候应该培养。古典音乐，第二种呢，经典诵读，这也是良好的声音。第一个，他诵读书了，读书当然是好声音，因为人类的语言变化很大，丰富。第二点呢，它是经典，它念起来是抑扬顿挫，朗朗出声，所以它既丰富又优雅，而且经典的背后还有智慧。虽然现在不一定了解智慧，但是它可以作为将来一辈子的开发，所以只教一次，他就用一辈子。这一种教材就是经典。我们一般的讲话不需要再教了，因为已经在讲话了。白话文不需要再教了，因为白话文跟讲话都差不多的。所以我们一定要用离开白话文比较远，甚至非常远的所谓古文，而且这个古文呢也有各种境界，最高境界的就是经典。所以刚才说高的会了，低的就会，因此我们只教经典，其他就不需要教，这样教就很精简有效。所以你要给孩子听的声音有两种，古典音乐跟经典诵读。那怎么做呢？很简单，家里有人怀孕，准备放出这两种声音的机器，现在有 CD 机器了，就准备2架 CD。怎么做？一天用2秒钟时间教你的天才。你早上起来按一个 play 一个 replay， 只要把 CD 换好，它就传24个小时，注意啊，要24个小时。因为你睡觉，我们的胎儿不睡觉，当你醒来，他也没有醒来，他半睡半醒之间，这时候是人类吸取讯息最
完全的时候，100%吸收，100%吸收就100%起作用。我们越长大的孩子啊，像我们这样成人啊，你不一定能够100%吸收的，我们吸收的量是很少的，何况你吸收了也不会再刺激你的脑神经成长。所以长大以后的教育啊，效果是很低的。你说他有100%吸收，怎么100%呢？我举个例子，像现在，请问你听到多少声音，你知道吗？一般都说我听你演讲啊，其实不然，你听到几十种、几百种声音，但是你都把它过滤掉了，你只专注在你所听的那一个声音上。而我们越小的孩子呢，越没有所谓注意力。没有注意力的孩子是学习力最强的时候，因为他全盘吸收。所以等到一个家长、一个老师在喊他的孩子：“你注意啊，你注意啊！”这个孩子已经快没救了。这个教育就已经效果就很少了。那什么时候我们老师叫孩子注意呢？从幼稚园就在叫孩子注意，但是幼稚园老师还不会那么样的在意孩子要注意。到了小学之后，老师非常在意孩子要注意。到初中啊、高中不注意一下就完蛋了，就没有了，你就学不会了。而我们的孩子越小的时候，他注意力越不好，你千万不要欺负他，认为他注意力这么不好。啊，小孩子怎么我跟教了两三分钟，他就开始出神了。我告诉你，那是天才时代，他出神都学到了。我们大人呢？我们大人连注意都没学到，所以。越小的孩子，你只要这样放，你都不要管他，他就把你的讯息100%全部吸收。那你要放24个小时，隔天呢，不要换 CD， 让这个 CD 转7天，24乘以7，168，让同一个讯息刺激168遍。据说这样可以使长出来的脑神经从电线变成电缆线，非常巩固，一辈子都可以用。假如你常常变来变去呢，比如说一个孩子看卡通，卡通的画像是常常变的。一个孩子也好像会比较聪明，但是这个聪明呢是小聪明，他的脑神经用脑神经系统来解释呢，它长很多细微的突触，但是没有变成巩固的系统。所以他这个聪明，这个脑神经系统很快就会断裂，于是他就开始不聪明了。我们又可以看到很多孩子过动啊，他为什么过动？他吸收讯息太多了，他也很聪明啊，但是这些孩子可能越长大就越呆越笨。所以你的脑神经系统要让它巩固，要重复自己。那我们如果把一首乐曲或是一段的经典编168遍，它将成为终身记忆。现在有没有记得？不知道。长大以后是不是还记得？不知道。但是，在他的阿赖耶识，在他的潜意识，他可能已经非常的熟悉透彻。虽然他的意识还不能够唤醒。但是将来如果再用一点功夫，他很快的就恢复过来。所以古人有一句话说：“书是前世读过来，书到今生读已迟。”这个读书啊，是前世读过来的，书到今生读已迟了。这个当然是发现有些人怎么那么聪明？这个书好像他读过一样。有些人怎么教都教不会。各位，我们不要再妄想你的前世如何，这个不要妄想。儒家就说你现在就可以努力，而我们现在在讲这个教育，我们也依照这个科学的方法。有没有前世你先不管，有前世好当然更好，前世不好，我这一辈子开始努力，
依然也是天才。所以让他听168遍吧。我推广这种教育已经7、8年，所以有一些孩子，这个都是这样受教育生出来的，他们统称为读经宝宝。有些家长要跟我说，哎，这个读经宝宝真有趣。这个他刚会讲话的时候，他不是先叫爸爸妈妈，他先讲子曰子曰。这个很有意思啊，很有意思。所以胎儿所受的教育是真的会留下印象的，而且很深刻的印象，深到我们不知道他的底有多深。有一个家长跟我说，他的朋友啊，在怀孕的时候心情不好，常常去打麻将，就带着大肚子去打麻将。这个后来孩子出生以后，哎呀，真的很难管，又哭又闹，不知道怎么办。后来在有一天呢，刚好有个机会，来了客人，他们就说我们来打麻将吧。这个麻将桌的声音一响啊，这个孩子就不哭了，笑了，因为他熟悉嘛，他回到他的故乡啊。所以你要给孩子一个文化的故乡，一个高明的故乡，你就要给他好的声音。那么2架 CD 一起放，这个声音呢可以调小一点，多小呢？小到不会干扰大人的生活，因为我们大人已经没救了啊。但是呢，虽然声音这么小，其实我想胎儿都可以听得到。有一些宗教说有磁场，至少那个磁场是好的，所以在家里多放这些天才圣贤的声音，也会改善你家庭的磁场。这是用宗教话来讲。那不是这样子的话呢，我们各位说这个声音呢，对孩子真的是有这个刺激的作用。那缴了一片 CD， 放的是经典，我们想一片 CD 大概1个小时，而我建议我们所要让孩子听的 CD， 跟我们小孩子跟大人要读的书的顺序是一样的，就是说我们从最高度的选起，高度的都听过了，才听刺激的，再听3流4流的。你千万不要从低的开始听。那为什么要这样交代呢？因为大部分的人受了近代教育的影响，都认为孩子这么小就要让他听简单的啊，而且要问他听懂不懂啊。所以现在为什么大家都知道胎教却不做？大家都知道声音可以，孩子可以听到声音，为什么不给他听这些高明的声音呢？家里有人怀孕了，就赶快去买一些卡通音乐呢，让孩子听。有人还很认真去买一些这个童话故事，也让大家听。为什么？因为他认为教育要懂才有用。教授说让他听经典，他说这孩子懂吗？他就问孩子摸摸肚皮说：“孩子啊，我让你听古典音乐，你听懂吗？我让你听这个《论语孟子》，你懂吗？”孩子不会回答，他就替孩子回答：“我不懂啊，你都不懂，我怎么懂？”那不懂有什么用？不懂就不要听。各位，这就是所谓的近代美国化的教育思想，不懂就没有用，没有用就不要教。那如果这些东西很重要怎么办呢？等到懂的时候再教。我要劝告各位，你如果有这个思想，我要告诉你，等到懂就来不及啦。所以不懂的时候就要教，而且不懂的时候也有用。但是我不是说每一科都这样子哦，有一些科目是不懂没有用的，你教也没有用，要等到懂才教，那是属于科技的科目，科学跟技术。这个文化的科目呢，心灵的科目呢，那个智慧的科目呢，道德的科目呢，那个所谓的美感的科目呢，理想呢，志气呢，通通不懂的时候就可以教了。你只要用这些有
品德、有理想、有智慧的东西教他，他就放在他生命里面酝酿、熏陶、潜移默化起作用，而且起一辈子的作用。现在美国的教育思想呢，就是看我教你，你懂不懂？我问你，你会不会回答？如果你不懂，不能教；你不会回答，没有用。这是两种不同的教育思想，但是你千万不要认为这两种教育思想是冲突的。这两种教育思想应该安排在不同的年龄，应该安排在不同的课程。当他的年龄不是懂的年龄的时候，你就不可以要求他懂；但是他是吸收的时候，你就应该给他吸收。他如果记忆的时候，你就应该给他记忆；储藏的时候，应该给他储藏。所以，我们人类越小的时候，越是吸收的年龄，记忆的年龄、储藏的年龄，还有酝酿的年龄，这是一套。你如果不让他吸收，他就不可能有记忆，他就不可能有储藏，他就将来不可能有酝酿，不可能潜移默化，一切空白。所以你假如要他懂，你只能够输入那些非常简单的，因为越小的孩子懂得越简单嘛。输入这些简单的东西，将来就不可能起作用，因为这些东西是敲门砖，过了就不用了。所以你如果教你孩子只是浅懂的东西，他说现在可以懂吗？但是现在可以懂的东西，正好明年就没有用的东西。请问你是要教什么？你是要教一次教好了，一辈子就用，取之不尽用不竭的东西呢？还是你要教，现在教他，他懂，那明年就没有用了？你是要教这个东西吗？那明年没有用，明年教什么？明年教明年可以懂的东西。你不是很困难吗？很复杂吗？而那些既然他现在可以懂的东西，我们也不是完全不学，因为他也要用啊。但是我们只要把那些他一辈子要懂的，现在虽然不能懂，我们只要教这些高明的东西。那些高明的东西也会在生命中起作用。起什么作用？第一个，起将来一辈子的作用；第二个，它现在就有作用。什么有作用呢？也能够从他吸收这些高明的同时，他能够养成他一种能力。哪一种能力？养成他一种对于现在要懂的东西的学习的能力。所以这个叫做学习的聪明。你只要把一个人培养出他的聪明，他的学习能力，他现在要懂得的这些简单的东西，教给他自己学就好了，你这样就不用用心了。所以我们教育一定要找寻最根本的地方，最核心的所在。我们把这个地方充实了，开发了，它释放出少量的能量，就可以去学那些现在要学的东西。所以只要现在有用的，通通不必教。这是我教育的这个最不一样的地方，我教育理论最不一样的地方，大家听一听啊。有人说，你给他教这些这么深的东西，他懂吗？我说，你说懂是什么意思？他说，你教他《论语》，他能够像孔子一样吗？我说当然不可能嘛。那不可能，你教他做什么？因为现在教育都是要一样，因为这个科学家是2+2=4，因为我们教孩子2+2也要等于4啊。这是什么？这是科技啊！科技是一成不变的，而且科技是要懂得的，才有意义。但是智慧呢？智慧是多变的，智慧是运用之妙，存乎一心的东西。智慧没有所谓懂得，智慧只有一种领悟。你的科学不是领悟的啊，科学是懂得不懂的啊，这是两种不同的科目。所以两种不同的科目要用两种不同的教法教。还有呢，
他年纪不一样的时候，要用2种不同的方法教，所以该输入的时候，你就要输入，不要管他输出。一个人也是先输入才能输出，跟电脑一样啊。